跑山乐趣是啥？跑山乐趣就是总有意外惊喜啊，朋友们！今天虽然说采不多啊，但是采的老开心了。因为啥呢？这不是蘑菇到了后期了吗？这两天采呢，基本上都是有点楼了，那蘑菇不太好了。但是我在这儿看没看着？人家这边这个蘑菇要楼，它又新出一些小芽子，不容易啊，朋友们！这个时候采着芽真不容易啊！再给我手引吧，看看朋友们，这个小蘑菇啊。出的是真晚呐！哎呀，你看，都在小草窠里了啊！这小蘑菇还不好找呢，一般的这个眼神不好的找不着啊。而且这个蘑菇漂白的小杆啊，不是那么粗啊，这个可好了。你瞅我这筐里，朋友们啊，看，全是小芽子，是不是啊？可好了。哎呀，这个更隐蔽。耶，都在这个针菜秧里了啊，就是长针的这个小树，看没看着？在这个底下了啊，一点也不好采。你看看，在这里都得哈个腰采。哎呦我的天，这小芽哈，像样不？在这里采蘑菇可过瘾了，朋友们啊！你们知道为啥吗？因为这个蘑菇啊不算多，但是呢它成球，那个都是一球一球的稀罕人啊。然后呢，你在这里啊，突然有时候就能看着一球，感觉那个哎呀上山人那种心情啊，你们能理解吧？在这里采蘑菇，朋友们啊，我告诉你们咋采，这不是这个树可密了吗？就像我啊在这蹲着尿悄的。撒么一圈，别可哪走啊！用眼睛撒么一圈，看着之后再去采。要在这里一直走啊，采不着蘑菇。它不像那个之前我采那个大树林里啊，那蘑菇它也大，然后呢这个地下也好瞅，一瞅多老远。在这里不行，你如果要走快了，采不着蘑菇啊。你看这要眼神不好的能瞅着吗？是不是啊？这小蘑菇就露个小头。哎呀，你看这露这个小头这个啊，就给它拽出来。这个根可深了，在里头。在这个树叶子里啊，扎的深，这底下湿乎。别看这个脑袋小，刚给你们白呼完，朋友们啊，这踩脚底下一球，哎呀，有点打脸了，踩碎了两个啊，还行，这俩踩碎了，白瞎了，捡起来吧，踩一下它就不能长了。你看这都在脚底下了，抽不着。这小蘑菇吧，它就在这个小杨草里了啊，你看这小草。给它遮的溜眼的，而且还有时候这个角色这个颜色就形成了伪装，它俩哈瞅不着。这是我眼神好使啊，瞅着这一小堆儿，呀，采这玩意儿就是有瘾呐。今天下午就在这溜点就行啊，看能不能把这筐溜满吧。这小筐溜满，这小蘑芽是不是挺好？哎呀，这一小球，这小球像样哈！啊，来吧！哎呀，这点蘑菇溜的不容易，朋友们啊，溜了3个来钟头，溜了这一筐啊！看最后的时候，把这个树根子一招给拽出来了，白瞎了。这树根子烂了啊，一拽就出来了哈。这蘑菇还得长着呢，有没有要的啊？给你们拿回家当个盆景啥的，是不是？回家还能长一长。往南方 U 型啊，这个不带烂的，到地上没准还长大了的。好了，朋友们啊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我再溜一会儿，我也走了啊，拜拜。